生活让我明白了，无论你多么善良，都被人说长道短，人难做，别人嘴里的善人更难做。不理是非才轻松快乐，不惧被言才心安理得。生活让我明白了，生活是开水，不论冷热，只要有适合的温度就好。生活是口味，不论酸甜苦辣，只要有适合的口感就好。生活让我明白了，感情不能敷衍，人心不能玩弄，缘分不能挥霍，把情当情才有真感情，平等互爱才有真人心。生活让我明白了，生命无常，年龄越大日子越来越少，看着周围一些熟悉的人离开，让我更加懂得珍惜当下，用心过好每一天。生活让我明白了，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，不用去羡慕别人，时常想想自己所拥有的，才发现自己也过得很好。生活让我明白了，人其实不需要太多东西，只要健康的活着，真诚的爱着，也不失为一种富有。想不开就不想，得不到就不要，难为自己何必呢。生活没有十全十美，简单就好，人生没有十全十美，快乐就好。人的一生，金钱花费了才有价值，存着了就是数字，人生用心了才是生活，不用心就是活着。时间珍惜了就是黄金，虚度了就是流水，挣干净钱过安稳日，睡踏实觉是人一辈子最大的福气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 Fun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